小兔子的新鞋子。雨停了，太阳出来了，小兔子穿着它的新雨鞋，提着篮子出来采蘑菇。小兔子太喜欢它的新雨鞋了，鞋子踩在水坑上，发出刷刷的声音。小兔子来到小河边，看到一只蚂蚁在哭，忙问：“你为什么哭呀？”小蚂蚁说：“大鱼把桥冲掉了，我没办法回家了。”小兔子想了想，脱下自己的雨鞋，对小蚂蚁说：“我把雨鞋借给你，你坐着它回家吧。”小蚂蚁明白了，它对小兔子说：“小兔子，谢谢你。”小蚂蚁拿起树叶当船桨，划着雨鞋，高高兴兴地回家。